网的每日一词，今天是我们的亲属特辑，我们将学到六个亲属的菲语称呼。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Tito， 叔叔。Tito。Tita， 阿姨。Tita。Lolo， 爷爷、外公。Lolo。Lola。奶奶、外婆 ，Lola。Ninong， 干爸 ，Ninong。Ninang， 干妈 ，Ninang。我们再复习一次 ：Tito， Tita， Lolo， Lola， Ninong， Ninang。请大家继续关注每日一词，我们下期见。关注菲龙网，更了解菲律宾。